Hello，各位朋友们，大家好，我是 CJ。相信很多朋友已经从台湾的通路平台购买了 GoPro Hero 9的公司货，也已经上手玩了一阵子了。但是我相信有少部分的朋友是和我一样，是从官网直接购入的，到了这2天才实际拿到了 GoPro Hero 9 Black。作为一个频道的完整性呢，我今天一样会给各位做一个快速的开箱之后，实际去测试 GoPro Hero 7、8、9有什么样的差别。那不敢说是评测，只能说是一个实际的上手体验，来给各位做一个参考。如果说各位不想要看开箱内容的话，可以直接点时间条参考比较的一个测试环节。那我们就进入开箱环节咯。那各位不管是从哪个通路平台购买的应该都会收到 GoPro Hero 9 Black 的一个本体，会收到32GB 的记忆卡。这次的那个外壳设计我还蛮喜欢的，有一种紫色蓝色的一个 cyberpunk 的那种感觉，这是开封一样在下面。各位不知道有没有印象，就是前几代的上端是玻璃壳，这一次直接换了一个保护壳给你。那这是这次的保护壳，那这是我另外买之前的保护壳，各位可以比较一下。那我们打开来。打开来之后是长这样。第一张是叫你要订阅 GoPro， 他教你怎么第一次的设定附贴纸，这次直接作为一个整体了，我觉得蛮不错的。那这个应该就是产品说明书了，我们就先放一旁，就是这台 GoPro Hero 9。哇哦，传输电源线，新的电池支架用来固定这个你像这样子固定 GoPro 的一个锁扣。那这些就是 GoPro Hero 9里面附的所有内容，这就是 GoPro Hero 9的本体。我们小心翼翼的把外膜撕掉。各位可以看到，最主要的特征就是它有一个前置的一个大萤幕。讲到这个镜头的可拆卸这一代是旋转之后它就可以打开的。后操作空间也相比8代是大了不少，电源键一样是设在侧边的位置，拍摄键一样是设在顶端的位置。这个孔呢，下水的时候麦克风在这里，如果说它进水的话，它能够快速的从这个孔丢出来，所以这个孔呢不要随意的做开启，一样内附一个支架固定。可以看到底部其实好像也有麦克风，所以它这样子可以做到立体声的效果。9真的是很大台，8小台了一点，再来是7。好，我们装上电池。开机的声音 ，GoPro Hero 9，同意？有哪次不同意的？已经找到你的 GoPro 了。我们刚才花了一点时间升级了 GoPro Hero 9，把基本的选单都是放在上面，往下拉的话就给操控系统这样子。从下往上滑的话，一样是看媒体，也就是照片、影片的档案。往左往右滑的话，就是切换你要拍相片、拍影片或者拍延时摄影。那以上呢，就是我对 GoPro Hero 9的一个简单快速的开箱。我们现在呢，就实际去测试一下 GoPro Hero 7、8、9之间有什么样的差别。我们出发吧 ，Go Go！OK， 那这个就是今天所要测试的机器，我把它3个摆在一起。那第一台就是 GoPro Hero 7，然后第2台就是 GoPro Hero 8，再来是 GoPro Hero 9。那3台的颜色我都是把它设成 GoPro Color， 也就是不会经过后置调色。然后清晰度调成中等，再来就是它的视野宽度我是调成 W， 也就是广阔的。那除非另外有设定，基本上面也是由这样子做进行。好，第一项是进行影像清晰度的测试。那我 Hero 9是 5K 30帧，8是 4K 30帧，7是 4K 30帧。那各位可以比较看一下画面的清晰度跟锐利度。第2项是影像清晰度，一样是在 4K 30帧的时候，那画面可以看得出来 GoPro Hero 9还是略胜一筹这样子。第3项是 Hyper Smooth， 我把3台机器的 Hyper Smooth 稳定度都开到最大，那很明显的可以感受到 Hero 9它的稳定度是优于8跟7的。那接下来这项测试只是单纯给各位比较一下 Hero 9它的 3.0 Boost 跟关掉的时候的差异性这样。好，我们现在测试声音的部分。那各位现在所听到的声音呢，是从 GoPro 9、GoPro Hero 9出来的。那我这边风切声都是调成自动，然后没有开启 RAW 的音讯。那这是 GoPro 9的声音。再来切换到是 GoPro 8的声音。那 GoPro 8的声音不知道听起来各位感觉是如何？
在切换到 GoPro 7，GoPro 7的声音是这样子的。那现在我们是在一个公园里面，所以是属于一个开阔的环境。那这段音频也没有经过特别的声音处理，就是这个样子。好，那就是以上就是对于音讯的一个测验屏蔽。最后一项是没有修图的照片指出，可以看到 Hero 9的在光线充足下，它的画质和清晰度都比前两代要好的很多。Hello。以上就是我对今天 GoPro Hero 9第8代、第7代的一个对比的上手体验。那不知道各位心中有没有一个底，想要购入哪一台 GoPro？对今天的比较有什么样的看法？都欢迎在底下留言。那说说我今天的使用一天的感想好了。如果说各位有 GoPro 7代以前，或者是你没有运动相机的话，那其实很值得入手 GoPro Hero 9，这是一个巨大的一个跨越，就是它的画质啊，或者它的硬体设备等等，都是相当大的一个突破。那如果说你今天是拥有 GoPro Hero 8的人，其实也可以考虑不用入手，也可以等明年的 GoPro Hero 10，或者是你对一个自拍屏的一个使用，或者是5K 的画质，觉得你会追求的话，才值得换到 GoPro Hero 9。那关于9代我今天使用的看法，我觉得是非常的良好。第一，它的自拍屏幕对我构图等等是有着实大的帮助。另外，它5K 的画质在小荧幕上面看其实就很锐利了。那再来，它的操作体验也比前几代流畅度是更加的顺畅。那如果各位有任何想要购买，不管是8代、9代等等，那我都会把连结放在底下，可以点击连结购买。这个对各位不会有任何的影响，但是对我却会有一个小小的回馈，然后有大大鼓励。期待之后 GoPro Hero 9的这个 Max Lens 模组的一个正式的上市，还有它的 Media Mod 的模组。那下一支的影片我将要做 GoPro Hero 8的一个显示屏模组，还有灯光模组的一个比较体验。那再来，也就是我是如何用 GoPro 拍出电影感的画面的一个方法设定。如果各位感兴趣的话，记得订阅我的频道。喜欢这支影片的话，也请帮我点个喜欢。那我是 CJ， 我们下一支影片见咯，拜拜。